老公，今天刷抖音看到好多人在说工具人，到底什么是工具人啊？工具人就是被人当工具使，用完就扔。比如公司里有些人专门干杂活，没存在感。哦，那不就是职场透明人吗？我还看到干饭人，这个我懂，就是特能吃饭的人。嘿，现在网络流行语都带人字，还有老实人、人矿、圈内人。今天咱们就聊聊这个人字。好啊，好啊，从最简单的字聊出花来。你知道人字最古老的意思是什么吗？知道，甲骨文里人是弯腰干活的。对，但你想过没有，为什么中国人这么看重做人？思考，嗯，因为社会就是人和人的关系。聪明，今天咱们就掰扯掰扯现代人的人字经。老公，你刚才说人，还有哪些带人的高级词？多了。先说几个正经的：人才、人格、人性、人文、人权、人脉、人际、人设。这些我都听过，但有些模糊。比如人文到底啥意思？简单说，就是对人尊重。一个城市有没有人文，看他怎么对待老人、残疾人、流浪者。哦，明白了。那人权呢？人的基本权利，比如生存权、自由权，这是硬词。那人脉呢？不是你认识多少人，而是多少人愿意帮你。别搞混了。懂了。现在说说网络流行语吧。工具人我们说了，干饭人也说了，还有老实人，还有路人，就是不相干的人，比如路人甲。对，这些词都跟人有关，反映了社会百态。老公，你刚才说人矿这个词挺新鲜的，到底什么意思？人矿是这几年才流行起来的词，最早是从煤挖完了，矿就废了来的。把人比作矿，意思是公司把人当资源，用完了就扔。这不就是工具人的升级版吗？对，工具人是你帮别人干活，但至少你还有别的价值。人矿是你整个人就是资源，你的时间、精力、健康全被榨干。天哪，这不就是那些996的公司吗？对，有些互联网公司员工加班到半夜，身体垮了就被辞退，新人又顶上来，这就是挖矿。那为什么要这样？公司不怕员工跑吗？因为人太多了，你不干，有的是人干。所以人矿这个词其实是一种悲哀的讽刺。那怎么才能不当人矿呢？第一，要有不可替代的技能，你会的东西别人不会，公司就得好好带你。第二，要有人脉，你认识的人多，换工作也容易。第三，要有底线，不合理的要求敢拒绝。这又回到做人了，会做人才能不当工具。对，所以做人不只是讨好别人，更是保护自己。那有没有影视剧里的人物是做人高手，避免成了人矿？有啊，比如《甄嬛传》里的甄嬛。哦，这个我知道。甄嬛刚进宫时也是个单纯的小白兔，被人当枪使，差点死掉。后来她学会了做人，知道什么时候该忍，什么时候该狠，什么时候该拉拢人。对，
她最后能当太后，不是因为她多会做事，而是因为她懂人心。对，反观华妃，做事狠，打仗也厉害，但不会做人，太张扬，最后众叛亲离。所以后宫就是职场，妃子就是员工，皇帝就是老板。对，所以看古装剧也能学到现代生存之道。老公，我给你讲个真事。上周公司聚餐，大家吃火锅，新来的实习生是个干饭人，特别能吃。他一个人吃了5盘肉，还喝了3瓶啤酒。最后大家 AA， 他一个人付了1/3的钱。然后呢？然后他悄悄跟我说：姐，我亏了，我只吃了肉，没吃菜，但菜钱我也摊了。哈哈哈，这就是干饭人的烦恼，肉吃得多，钱也出得多。对，还有一次，我们部门有个老实人，被领导安排做 PPT， 他熬了2个通宵做出来，结果领导说辛苦了，放这儿吧，我看看，然后就没下文了。这不就是工具人吗？对，所以现在年轻人都不愿当老实人了，太吃亏。但也不能太精明，太精明的人没人敢靠近。曾国藩说过，做人须带3分傻气。傻气？什么意思？就是小事糊涂，大事清楚，吃点小亏，别人觉得你厚道，愿意跟你交朋友。有道理，这就是大智若愚。老婆，咱们来练几个高级句子，每个句子读3遍，慢速。好，做人要有底线，做事要有原则。做人要有底线，做事要有原则。做人要有底线，做事要有原则。人不可貌相，海水不可斗量。人不可貌相，海水不可斗量。人不可貌相，海水不可斗量。3人成虎，人言可畏。3人成虎，人言可畏。3人成虎，人言可畏。人脉不是认识多少人，是帮过多少人。人脉不是认识多少人，是帮过多少人。人脉不是认识多少人，是帮过多少人。别当工具人，要当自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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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人。人格独立才是真的人。
人格独立才是真的人。人格独立才是真的人。人格独立才是真的人。老公，今天收获太大了。那今天的 PDF 里得好好整理。PDF 里有什么？有8个高级人字词汇带深度解析，人况现象的社会学分析，曾国藩3分傻气的原文出处，一张人际关系圈层图，你可以画一下自己的圈子。这个好，我回去就画。最后记得去评论区写作业。什么作业？曾国藩说做人需带3分，答案在今天的 PDF 里。为什么会出现人况现象？ A. 人太多， B. 公司太黑心， C. 员工不会拒绝。答案在今天的 PDF 里。你心目中人中龙凤的标准是什么？评论区聊聊。好，我这就去写。如果这集对你有帮助，记得订阅、点赞、留言、转发。如果有做得不好的地方，请评论区告诉我们。还有什么汉字或者话题希望我们讨论的，请在评论区写下，说不定下一期就是你选择的字。欢迎留言提供意见，我们会改进，做得更好。谢谢收听。让我们做出更好的内容，我们也想听听你的想法。下期见，拜拜。